啥也不用管，没有压力。哎呀，一个男的都养不起家呗。现在这个家，他他指的是养不起，怎么要是靠他的话，没法养。开始这样还行嘛，来个羊岛，来个独棒岛，把红心帮燕子使劲搂一搂，行吗，老铁？妈真热呀，挺热呀，还那就先来个猪皮卷吧，行吧。 肘子看着好吃呀，一会儿给你造行不行、啊？你们把红心、包燕子怼一怼，给你来个猪皮卷嗯、呃、龙宝宝的高光时刻呀，那我都羡慕他的生活，老铁。你现在我都有时候干的够够的，但是没办法呀，没办法呀。你到了月末的时候，然后信息就会提醒你，车贷该交了，房贷该交了。前天晚上交了那个车贷、房贷，我还没交呢。 这是你们。嗯，生活好，吃点营养的，吃点健康的，吃点不伤身体的。我们明天播。里的房子装修好了吗？没装修呢，还还没下来呢。 什么时候下来还不知道呢，在等，没有办法、啊、老铁，你嫁不到对的人，嫁不到好的人，家。不是好的人家，你嫁不到有能力的这个对象，你就得靠自己，咋整？你可以让他出去干点活，让他干啥？他带孩子呢，搁这，他要干的话。 孩子，我还找个人，关键他还挣不了几个钱。你婆婆好吗？我都不跟她来往，怎么？你说我能说她好吗？<laughs> 我跟他们都八年不来往，很多老粉都知道，不是一天两天不来往，啊，从老早都不来往。出镜吗？出呀，老铁、啊。你为啥和他结婚的呀？没看好呗，老铁当时没看清楚，看走眼了。你就像当初我跟他订婚的时候，他的牙我真不知道。 真的，他的牙我真的是不知道。我要是当时知道的话，少一个，别说现在少两个，少一个我都不干。还有儿子吗？他他有一个，还有一个闺女。他除了这个这个儿子以外，还有一个闺女。然后那个时候，嗯，我对象都说好了，已经就是因为我跟他们之间就不来往嘛，早就不来往。然后。 人家他家人有了，回头年纪大之后，他说他管，也不用我拿钱，不用我管。牙都没看清，对，他当时要么安了个假牙，要么就是没张嘴，我没注意，老铁，我都没注意，没看清，因为是闪婚嘛，因为从认识到结婚只有十天，所以没看清楚。明天播。 龙宝宝之前应该挺精神的就，就那回事吧，怎么，就那回事吧。他们家有啥事的话，他他去回头。他说不用我管，也不用我出钱。但是我始终不明白一个道理了，始终不明白一件事情，就是不用我管的话，他现在一毛一个毛磕子不挣，回头以后他拿啥管？ 为啥闪婚呀？因为我当时的话，就是可能是因为那当时的话，考虑太简单，而且他们家催的比较紧，然后就结婚了，就结的比较快，而且说还是第二次结婚，结快了老铁。对呀、啊，所以现在我就要注意他。他说不让我管，回头以后的话，拿私房钱，那不也是我的钱吗？都一样。 他家有钱吗？没钱。他家没有啥钱，而且我结了婚之后到现在为止，我也没有住过他们家东西，住过他们家房子啥的。还生气？啊。他生啥气子嘛？我说都是实话。 让他走的，我说都是实话，他生啥气呀？把红心给燕子弄到一万行不行？好不好，姐妹们？你为啥跟他婆婆关系不好呀？我跟他我我跟他家人关系不好，是因为跟他爹关系最最差。然后他爹的话真的不是我，实际上我跟他他家关系不好的话，是因为跟他爹关系比较差，就是我们我们两个闹得比较掰。然后。 他们家是就他妈是跟着他爸，就立场站在他爹那里，所以我们都关系不好，老早就不好，不是现在不好。如果说我跟他们家人关系好的话，姊妹，我可能就不干这个行业了，我可能就搁家了，跟你们一样当看客了。欢迎小金鱼。 我操，你点开看看，好不好？因为我这会聊天不卖货，最近流量比较低，聊货更不行，怎么？我老家山东的，山东菏泽的，山东菏泽，他家没问题啊。 只不过是那个时候，他们家吹的比较厉害。哪个县？你说我吗？鄄城。吃什么肉不撑嘛？我们都已经习惯了。今天没有新人。 对，山东菏泽鄄城嘞，是道。认识多久结的婚啊？从结，从认识到结婚就十天，就十天，所以说时间比较短。然后那个时候就不怎么了解。 你一年能赚多少钱呀？赚不了多少，我又不是大主播，大主播挣多一些，小主播老铁挣不了多少。